区陈建宏弟兄。阿们，感谢主这边说到伯特利的实际，以及生出基督作为忧患之子与右手之子。阿们。所以这一篇有2个重点，第一个重点说到伯特利的实际。那这里主要是根据创世纪28章还有创世纪35章的经文。在创世纪28章，我们知道雅各在他从他父母那边离开的时候，在夜间做了一个梦之后，他看见了异象，然后就把那个地方起名叫做伯特利。这是雅各第一次经历伯特利，他是在梦中，在异象中看见了伯特利。但是当他看见了这样的异象之后，并没有影响到他的生活，而是一直到创世纪35章那边，神再一次向雅各呼召他说：“起来，上伯特利去，住在那里。”在这个时候雅各他才经历到伯特利的实际。当雅各他还没有他第一次看见伯特利的时候他还是过他的生活，并且是过着抓捕的生活。并没有这个意象并没有改变他这个人直到神一直的来对付他20年之后他从他舅舅拉班那里出来，但是他也并没有回到他当初向神许的愿，就是伯特利那里，他反而到了树哥，然后再到了示剑那里。示剑的意思就是力量他在那里他也经历神，还有他也筑了一座坛给神。他在那里他经历神，叫做伊利伊罗伊以色列，就是神以色列的神。在这里雅各对神的经历是个人的神对他来讲是个人的神，并不是神家的神，并不是这样的经历并没有办法达到神的心意。所以神兴起环境让雅各不得不离开世界。那时候雅各在那样的环境里面他预备好了他自己，然后他第一件事情就是他洁净他自己，然后除掉外邦的偶像，然后他上到伯特利，在那里他筑一座坛，并且在那里奠酒，然后浇上油。这个奠酒的意思就是他经历那个被基督充满，然后浇上这个奠祭，然后之后就有油浇在上面，所以雅各其实我们真的我们都需要有这样的经历，我们需要从我们个人的经历里面出来。可能我们会经历，我们跟神祷告，我们里面有平安有喜乐，但是我们这样的经历并没有办法达到神的需要。神的心意神的渴望是渴望得着伯特利。弟兄姊妹，今天神渴望得着团体的见证，不仅是得着一个一个的基督徒而已。所以弟兄们，我们需要上到伯特利。只有在伯特利我们才能够在祭坛那里经历神再一次的向我们显现。只有在伯特利雅各他才能够经历到被神充满到的地步浇上奠祭完全的被神来充满。也只有在伯特利他才能够经历到神再次的向他显现，经历神是那个全丰全主的神。当他在世界的时候，当他在自己的经历里面的时候，他没有办法经历神是全丰全主的神。所以弟兄们，我们实在是需要被扩大。就像保罗在罗马书12章1节那边说的，他说：“弟兄们，我借着神的连续劝你们，将身体献上，当作圣别并讨神喜悦的活祭。这是我们合理的侍奉。因为我们今天不仅是需要个人的来经历神，我们更需要进到教会生活里面，进到配搭里面，跟弟兄姊妹配搭建造在一起，经历伯特利的神，让神在我们身上能够扩大我们，更多的来得着我们。Amen.